台中荣总高龄医学中心成立于民国1997年，那目前我们提供的服务有高龄整合门诊服务、高龄住院病房服务，那另外我们也提供出院转衔的服务，包括急性后期、中期服务，那我们也提供居家医疗。那在社区的部分，我们也提供社区健康促进以及有关荣家、有关失智的一个照护。那目前我们也设立日照中心跟长照 2.0 相关的一些长照的服务，那我们也期望透过这样一个全面完整的一个整合照护的服务，能够提供给我们高龄长者最完善的一个医疗照护，并提升他们的生活品质。住院时，病人跟家属最担心的就是出院后的照护问题。接下来，让我们来一一介绍。出院后，绝大部分病人都会由门诊医师持续接受照护，但是对于行动不便的长辈，还有不同的就医方式。接下来就让我们一一介绍。因应长照 2.0 协助就医困难者得到应有的医疗权利，我们除了原本的重症居家安宁整合之外，我们106年也加入了居家医疗服务了。